不能再等你了，不用担心说怕了，难道只有我舍不得？我要结婚了，我要嫁给别人了，你我这就是没结果。昨天大雨下了成了，为何丢我不管？真凶还没到，满步伐竟然迟缓。在一起了300多天，无所谓的态度，老天为我打抱不平，这也都在苦涩。告诉过我多么爱我，自私了也想别。我也好想做你娘亲，不忘我告一。在家对我语言保密，初恋无比体恤。真想夸你演得很棒，怎么不去演戏？受不了你心情作态，性格那么古怪。我知道你心眼不坏，只是你并不爱。我还早点告诉我，心中线索我不躲，别乱害我当成下属，混入问题手那么遥远，今夜我死心结，阳光还是那么刺眼，你也那么危险。我已决定放弃你了，悄悄自己远走，不是不爱当成理由，是意让我颤抖。分开已经3年多了，以为我会淡忘，一到夜里卧病床上拿着酒杯摇晃。浑浑噩噩过得太久，我也放开了手，决定好了要嫁人了，我会跟他远走。世上一身洁白婚纱，他给我一个家，也许你都忘了，我把紧握手中捧花。婚礼现场进门后有几个未来冰的笑，我还以为你在心中带着你。